另外，在今天的中国国防部例行记者会上，还有记者提出，据报道，近期美国务院通过批准对台军售项目，加大挺台力度，美加军舰过航台湾海峡，美参议院外委会审议通过2022年台湾政策法案，其中包括向台提供军事融资、加速处理对台军购请求等条款。对此，国防部新闻发言人谭克飞作出回应，对于美方涉台错误行径，我们将予以坚决反制。美方有关行径严重侵犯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，严重冲击中美两国两军关系，我们对此高度关注，坚决反对，已向美方提出严正交涉。一段时间以来，美方一些人违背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背弃在台湾问题上对中方的严肃政治承诺，顽固保守以台制华策略，不断虚化掏空一个中国原则，加强美台军事勾连，怂恿支持民进党当局，加剧两岸对立对抗。这一系列挑衅行径十分危险，危害极大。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政，事关中方核心利益。对于美方涉台错误行径，我们将予以坚决反制。我们奉劝美方停止与台湾民进党当局的军事勾连，否则将承担由此造成的严重后果。